跟大家分享一个完全没用的冷知识，在 Google 上随便搜寻一种狗狗，按下这个喇叭，它会狗叫给你听。警告，接下来是蟑螂的声音。最后一直往上滑，就有弹珠台可以玩咯。在 iPhone 安装并打开 Google 应用程式，下方切换到分页，最后一直往上滑，就有弹珠台可以玩咯。小编实测。还蛮有趣的，居然还可以计分。再来告诉你第二个无聊的 Google 彩蛋。念浏览器，输入这串我不会念的英文，我搜寻之后点击快往左边这颗球，就可以用方向键操控它来破坏当前的网页，这应该够无聊吧？小编实测，真的有耶！左上角的 Google 会变成超经典的 DVD 播放器动画，这超酷的 Google 彩蛋推荐给你。首先在 Google 搜寻 DVD Screensaver， 按下 Enter 后，左上角的 Google 会变成超经典的 DVD 播放器动画。小编实测。同场加印。先在 Google 搜寻 Cha Cha Slide， 接着点击旁边的麦克风图样，你的 Google 就会跟着音乐摆动。快去试试看吧！小编实测，这是 Google 在2020年庆祝 Cha Cha Slide 发表20周年送的小彩蛋。可以随机与不同玩家匹配一场超好玩的射击游戏哦！这无聊时超好玩的网页游戏推荐给你。首先在浏览器输入 Fang 点 IO， 并按下 Enter。点击 Play Now 后，就可以随机与不同玩家匹配一场超好玩的射击游戏哦！快去试试看吧！可以获得一个整合所有系统设定的超方便资料夹了。如果你有一台电脑，你一定要做的一件事，首先右键点击桌面，接着新增一个新资料夹，将其命名为以下字串。并按下 Enter， 你就可以获得一个整合所有系统设定的超方便资料夹了。再来。